接下来我想要跟各位再分享一件事情，就是当这个档案你寄给别人的时候呢，好，别人收到这个档案打开来，我会希望说这个画面是直接出现的，也就是说它其他地方都不能点了，它就只能在这边输入资料，输完资料就长这个样子。怎么做到这件事呢？就是说我现在例如说储存这个档案嘛，关掉，然后接下来我重新打开这个档案，然后启用内容，对不对？启用内容它到时候还是可以再做它自己想要做的事情，这样是不对的，因为我只希望它做一件事，输入资料，输完资料然后给我。所以这个时候怎么做呢？这时候例如说一样到开发人员，然后 VBA 点它这个 Visual Basic， 然后接下来呢稍微注意一下，刚刚这边是不是已经有一个表单，对不对？在这个表单啊，这个表单的上面这个地方，我们有一个功能叫做 List Workbook。 List Workbook 是什么意思？就这一个档案，就是说我现在是不是要做一件事，我让他打开这个档案的时候第一时间打开这个 data form， 其他什么都不要做，他就只要开始帮我只要填资料就好了。所以呢我们必须要在这个地方写指令，怎么写？很简单，快速点两下，写什么呢？写针对这个活页簿，针对这个活页簿打开的时候有这么多动作哦，打开的时候做什么事？做这件事。做什么事呢？做 data 的 form， 这边不要打错字，做 data form。 请问打开的英文不是叫 open， 叫做 show。 它在这边你可以自己去看一下有没有 open， LMN 没有看到 open， 可是它有 show， 所以是要用 show。然后关掉咯，储存，我就把这个档案储存了嘛。你看当我再一次打开来它的时候，快点两下它是不是就打开来了？而且它能不能点别的地方？不行。而且这时候它需不需要什么开，如果是我兼我把资料寄给老师，寄给301班的班导，这个时候呢他需不需要开发人员这些工具？他根本就没有开发人员啊，对不对？在他的电脑里面他没有开发人员。这时候呢他只能作业在这个地方。他说学生成绩输入，好，所以他就乖乖的知道说，哦，在这边 3101， 然后呢姓名 KEN， 然后 95,88， 然后新增错在什么地方？等我一下下，我的意思是说，因为这样应该没有任何错误嘛。A1， 我现在游标是不是在 A1？A1 就只有一个。等一下哈，例如说，假设我先打好一笔资料就好了，随便打好一笔，例如说3101，然后。KEN， 然后95,98，好了，您看一下哦，我刚刚是不是在这个地方执行？算了，先储存哦，然后重新把这个档案重新打开来，然后它是不是直接出现表单？然后这个时候呢，好，假设它现在开始输入资料。假设他输入3108，然后 Tom 92100，然后点新增，你看是不是就放进去了？刚刚你自己去思考一下，为什么第一个不行 ？A1 它的最下面就是在 A1 这件事不可以做 ，A1 的最下面就是 A1， 会违反了它的原则。
例如说我跟我自己结婚，这是很奇怪的一件事。好，反正他的意思就是说，他的意思现在意思感觉就是说 A1 的最下面还是 A1 这件事是不成立的。所以 LF 他在执行的时候他就产生错误，错误加一无此值。好，提供给你们参考了。反正就是现在我是不是要告诉你，别人一输入这个资料，一看到这个资料的时候，他是不是只能在这里面去操作，他不可以在外面这些去控制，他只要把资料输入好新增就放进去了。好，记得最后做完储存一下，我们大致上就先介绍到这个地方，请你们动手来练习一下。设定打开档案的同时，第一件事就请打开我们的这个 OpenData 表单 ,DataForm 这个表单。